啊，是讲你甲这个恰杂，无恁两个人是啥物关系啊？无恁哪会送伊遐尼贵重的破链？卖了我白想啦，那石头哥我当作家己的哥哥啦。哦，当作家己的哥哥，啊，你是真正吧，还是真正唔捌啊？迄就是哦，对你有意爱，唔才送你遐尼贵重的物件。你安尼哦，在进来的面头前哦，给他退货，也等于哦退货他呢。你是咧有白讲啥啦？石头哥，啊，我是想讲，我无代志啦，电话佫讲啊。拜神呢，啊，今日吼，安尼个大家叫了，小唔对啊，啊，这位小姐，拜神啦。好啦，人送你物件，你安尼讲提吼，足实的呢。啊，无啊，我用袂着，留咧要创啥？迄物件哦，会当当现金，啊，现金你会着会当用啊，讲讲你。无啦，我就是想讲哦，伊定提去提吼，迄换钱啊，会当提去营销啊。啊，搁再讲，卡输迄破链，真正有伊的心意，安尼我搁较袂当收。钱多好用哦，人情多歹用啊！会当有钱解决的问题哦，上好莫欠人人情啊。袂用的啦，虽然讲哦，阿姐讲爸爸是好朋友，也毋过公还公，私还私，应该付我你的钱，还是爱互你啊？我就讲唔免啊，是安怎你定安算到遐尼啊清楚啊？因为哦，钱多好用，人情多歹用，会当用钱解决的问题哦，上好莫欠人情。这阿娃啦，都才讲了甲爱家同款的话，因两个敢真正是洗了心尔？哎，阿姨，快坐啊！阿娃啦，啊，你敢有听过嘉德百货？卖饼卖红来收的。我有。我嘛有。我唔是咧问恁啦，哎，话唔是安尼讲啊，我唔但听过因的名，我阁知影哦，一个关于嘉德百货凄美爱情故事了。哦，你哦，读书啊，遮认真就好。阿母啊，这你都无了解啊。嘉德百货的头家为了要送给头家娘礼物，就开大钱，甲规栋嘉德百货买来嘞，要送给头家娘。结果石头都敢若买一张破链，就要送阮姊啊，啊当然嘛叫退货。是了，别讲啥啦。阿妹啦，讲煞你莫紧张啦。啊，结果迄头家娘真正够可怜啦，虽然无性命，伊坐飞轮机吼，竟然出代志，结果就安尼。王星啊啦，唉，结果这个头家啊，为了坚守因的爱情，即马阁揪掉迄了钱的嘉德百货，你看有感觉无？哎呦，啊，别人霸气跟爱情跟你有啥物关系？你还敢大声下口？是讲吼，迄嘉德百货的头家杜瑞德跟阮娶嫁足熟的，啊，因某叫做何爱佳。哦，因两个人的恋爱哦，真正费尽千辛万苦才结婚哦。迄个何爱佳真正是水人无水命。杜瑞德，何爱佳，嗯。阿娃啊，你真正跟迄个何爱佳哦，生作一模模一样样呢。啊，不过恁两个人哦，个性有差。迄个何爱佳吼比较温驯啊灵巧，啊恁吼比较圈圈叉叉。哈，啊，规世界产生的人太多过。哇哦，少年时阵哦，常听人讲人，哎，中国小姐王满娇，是不是她？哦，你看谁？她比较有气质。喂，以前爱佳嘛讲，伊一世人上爱人就是瑞德。就算讲瑞德失去记忆，该放袂记，
伊嘛坚持咧爱伊呢。啊，伊嘛为着甲瑞德有囡仔，吃了真侪苦。伊甚至为着要救瑞德的妈妈，亡命去做人质呢。阿文啊，咱们听见啥东西？何爱家。经过这么多风波，你不可能忘记了，赶紧承认你就是爱家。哪有这么愚蠢的女人啊？啊，对着一个查甫人，到时候连命都不爱。哦，那何爱家哦，对爱情足死忠的，足打算的，伊去做天使啊。啊，若无吼，你若是看到伊，哎呦，你真正会惊到，恁两个真正生甲足像的。哎，别别别，妈袂讲话啦。啊，人拢去做仙啊，你讲这，我阁老我有孝呢，莫遐一支嘴好累累。我惊你吧。帅子，帅子。你是不是也感觉阿华啦甲爱家是同一个人？无你安那安尼一直问一直问。啊，不过伊就一直讲唔是啊。是讲拄只阿华讲一挂话，爱家嘛捌讲过呢。我即摆阁感觉伊就是爱家。啊，不过飞机失事这个代志，无可能是假的啊。他们爱家根本就没有上飞机呀！我会记迄当阵吼，因两个阿仔某要出国啊，啊，结果瑞德因妈妈就倒去，啊，伊就赶去病院照顾，啊，放爱家家己一个人出国。迄爱家伊有出去啊，无出去，谁知影？无可能嘛！坐飞机要护照呢，若是爱家无坐迄班飞机，啊，是安怎？迄旅客名单顶头有伊的名？无合理嘛！天开的哦，无合理的代志哦，做敢那山嘞！哎，爱家有可能嘛，唔知影家己无出去，啊，佮有伊个脑瘤的镜头，唔是会予伊个拢唔知影家己咧做啥，会袂记的啊？对呢，哎妈，你安尼讲嘛是有可能的。嗯。袂歹嘛，当时变巧诶。没有知识也要有尝试，没有尝试你也要看电视啊。迄八点钟拢安尼演。啊是讲，迄阿华啦，若真正是爱家，啊是安怎？伊对过去的代志拢无印象啊？伊拄则讲袂爱家呢，无人会家己骂家己的啦。嗯，爱家破病啊，啊破病，敢袂用家己的控制？我说帅儿子啊，你嘛较拜托诶，你哦卖遐尼理性好不？我管他理性还是感性啦，我就是想要知影真相嘛。是讲哦，迄阿华即卖新婚是柳琪的查某囝，啊是安怎柳琪要伫这初婚啊做查某囝？人老啊，目睭盲，目睭雾啊。迄阿伦讲阿华啦有离家出走过。啊，无得卡！刘知怡吼，伊个失忆的爱家当作是家己查某囝。哎，我是感觉无合理啦。啊，虽然讲迄刘琪哦脾气无啥好啊，啊，不过应该袂做这款代志。伊若真正安尼做，受过自私啊。唉，无要安怎证明讲阿华啦就是爱家，爱家就是阿华啦？其实你心肝内嘛是安尼想啊。无啦，啊，不过。但嘛是爱实事求是啊，袂当安尼家己讲家己对嘛。我八点钟验 DNA， 我哪会这么巧啊？要安怎验啦？咱毋是个亲人啊。摕刘子怡甲阿华拉个啊。好，就算讲验出来，伊毋是我囝，这嘛袂当证明讲伊就是爱家、啊。哎呦！我打电话给龙哥哥，叫龙哥哥找吉祥来验。没用你啦，迄代志还袂确定进程哦，袂当让因知影啦。
真无简单哦，走出失去爱家的痛苦。若是阿瓦拉不是爱家，你就该接受一届打击。你敢认真看伊个伤心一届啊？好啊，好啦，知啦，讲我嘴个全破。帅儿子，我那已经跳啦，我收到啊。较早的人是毋是拢生足侪囡仔，啊拢无法度饲，啊因拢甲囡仔送去互别人，结果吼要烧人的时阵啊，啊就看迄尻川背有啥物记啦，啊是迄尻川片有啥物迄床某的记号有无？安尼来烧人。咱若是知影阿娃仔身躯顶有啥物记号，甲爱家同款，安尼一对。一样的话，就是同一个人啊。妈，你真正是八点都看伤济啊！啊，一粒失忆，啊一粒胎记，啊一粒搁记，啊搁有啥？记。啊！九岁，九岁。哇！九岁，九岁。这样，这样，九岁啊！你好啊，你好。哎，像啊。爸，妈妈，妈妈，我想起来，爱家的胸腔有一个气呢。伊之前为着要救瑞德哦，拄着火灾流落来。对。Bingo！ 咱若是去看阿娃啦，伊胸腔毛同款的气。安尼就表示讲，因两个人是同一个人。啊，不过，伊哪有可能予咱看啦？咁我要去问伊讲，还是你的胸腔敢当做我看起来？你安尼予伊拍，你不行，我行。你来。Hello 干妈、干弟，两位伫咧房间内底，是感觉足无聊的。不如安尼啦，我带两位去山顶踅踅看看，佚佗一下，好无？无兴趣。莫安尼啦，阮山顶吼资源真多，佮温泉好景，足舒适呢。做伙来啦，好啦。温泉。